这个三文鱼是6到7公斤的，还是一样啊，抠它眼睛。今天小康安排杀一条三文鱼啊。首先还是去头，这个刀是新买的，30厘米的刀。头去掉以后，把这鱼翻过来以后，现在开始去中骨。去中骨的时候呢，一定刀要稳啊，要不那个鱼肉会出棱。之后把这个鱼翻过来，再拿一个勺子把鱼骨上的肉全部刮下来。刮下来这个鱼肉呢，也可以做一些炸大呀，其他的东西，包卷也可以。之后下面这个去骨也是，刀稍微往上一点，往上提一点点，就可以把这鱼骨去下来了。现在一样，把这面这个鱼骨的肉也是拿勺子刮下来。鱼中骨就可以扔掉了，不要了。因为我们没有炸那个鱼排。现在我们开始去那个鱼的上面这地方，把这个多余的也是去掉。先开一个口，之后把后面打开，中间地方会有鱼白，也是一样打开，拽住那个后面的尾巴，之后拿刀往前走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把这个鱼翻过来，把下面这个鱼排去一下。去下面这个鱼排的时候，刀一定要贴着鱼刺，要不的话会嘎掉很多鱼肉呢。尽量薄一点啊，可以看到啊。去到下面这个带鱼白的地方，之后也是拽住刀，到时候刀往前一拉就好了。这面也是把这多余的白的地方都是全部去掉。这面去鱼排也是先开一个口，之后一点一点的把这个鱼排去出来，不要让鱼排跟那个鱼肉连的太多，这样可以看到基本都是白色的，那些都是鱼刺。这面也是一样，去掉下头的地方也是拽住了，往前走一刀。现在那个开始拔刺，拔刺呢不知道的可以拿手先摸一下，看确定拔没拔出来。这个拔刺有的时候鱼要比较新鲜，刺比较难拔一点，是吧？拔这个刺的时候，就是鱼刺夹要夹住刺。顺着这个鱼的纹路往外拔，不要把这个鱼刺拔反了，拔反了的话，鱼肉就会裂开了。这面的拔也是一样，啊，也是要顺着这个鱼的这个纹路走。这个属于拔刺，属于用一个巧劲儿吧，也不能硬拔啊。硬拔的话，有的时候会把鱼刺拔断，放在里面，到时候劈刺身的时候会把鱼刺劈断。到时候检查摸一下看有没有了。现在基本上就这样，去一下皮。我这店里用的黑皮都基本都炒掉，去皮的话不要黑皮，这刀必须要稍微往上一点点，不要留太多黑皮在鱼上面，到时候修的话也比较麻烦。可以看到黑皮不多，有的店是有可以一起用黑皮的，但是我这不用。去的时候那个刀稍微得往上提一点点。这样可以看一下鱼，黑皮的话基本上算是没有。这个三文鱼是6到7公斤的。还是一样啊，抠它眼睛。
今天小康安排杀一条三文鱼啊！首先还是去头，这个刀是新买的，30厘米的刀。头去掉以后，把这鱼翻过来以后，现在开始去中骨。去中骨的时候呢，一定刀要稳啊，要不那个鱼肉会出棱。之后把这个鱼翻过来，再拿一个勺子把鱼骨上的肉全部刮下来。刮下来这个鱼肉呢，也可以做一些炸蛋呀、其他的东西，包卷也可以。之后下面这个去骨也是，刀稍微往上一点，往上提一点点，就可以把这鱼骨去下来了。现在一样，把这面这个鱼骨的肉也是拿勺子刮下来。鱼中骨就可以扔掉了，不要了。因为我们没有炸那个鱼排，现在我们开始去那个鱼的上面这地方，把这个多余的也是去掉。先开一个口，之后把后面打开，中间那地方会有鱼白，也是一样打开，拽住那个后面的尾巴，之后拿刀往前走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把这个鱼翻过来，把下面这个鱼排去一下。去下面这个鱼排的时候，刀一定要贴着鱼刺，要不的话会嘎掉很多鱼肉呢。尽量薄一点啊，可以看到吧？去到下面这个带鱼白的地方，之后也是拽住刀，到时候刀往前一拉就好了。这面也是把这多余的白的地方都是全部去掉。这面去鱼排也是先开一个口，之后一点一点的把这个鱼排去出来，不要让鱼排跟那个鱼肉连的太多，这样可以看到基本都是白色的，那些都是鱼刺。这面也是一样，去掉下头的地方也是拽住了，往前走一刀。现在那个开始拔刺，拔刺呢不知道的可以拿手先摸一下啊，看确定拔没拔出来。这个拔刺有的时候鱼要比较新鲜，刺比较难拔一点，是吧？拔这个刺的时候，就是鱼刺夹要夹住刺，顺着这个鱼的纹路往外拔，不要把这个鱼刺拔反了，拔反了的话，鱼肉就会裂开了。这面的拔也是一样，啊，也是要顺着这个鱼的这个纹路走。这个属于拔刺，属于用一个巧劲儿吧，也不能硬拔啊。硬拔的话，有的时候会把鱼刺拔断，放在里面，到时候劈刺身的时候会把鱼刺劈断。到时候检查摸一下看有没有了。现在基本上就这样，去一下皮。我这店里用的黑皮都基本都炒掉，去皮的话不要黑皮，这刀必须要稍微往上一点点，不要留太多黑皮在鱼上面，到时候修的话也比较麻烦。可以看到黑皮不多，有的店是有可以一起用黑皮的，但是我这不用。去的时候那个刀稍微得往上提一点点。这样可以看一下鱼，黑皮的话基本上算是没有。这个三文鱼是6到7公斤的，还是一样啊，抠它眼睛。今天小康安排杀一条三文鱼啊！
首先还是去头，这个刀是新买的，30厘米的刀。头去掉以后，把这鱼翻过来以后，现在开始去中骨。去中骨的时候呢，一定刀要稳啊，要不那个鱼肉会出棱。之后把这个鱼翻过来，再拿一个勺子把鱼骨上的肉全部刮下来。刮下来这个鱼肉呢，也可以做一些炸大呀，其他的东西，包卷也可以。之后下面这个去骨也是，刀稍微往上一点，往上提一点点，就可以把这鱼骨去下来了。现在一样，把这面这个鱼骨的肉也是拿勺子刮下来。鱼中骨就可以扔掉了，不要了。因为我们没有炸那个鱼排，现在我们开始去那个鱼的上面这地方，把这个多余的也是去掉。先开一个口，之后把后面打开，中间那地方会有鱼白，也是一样打开，拽住那个后面的尾巴，之后拿刀往前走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把这个鱼翻过来，把下面这个鱼排去一下。去下面这个鱼排的时候，刀一定要贴着鱼刺，要不的话会嘎掉很多鱼肉呢。尽量薄一点啊，可以看到啊。去到下面这个带鱼白的地方。之后也是拽住刀，到时候刀往前一拉就好了。这面也是把这多余的白的地方都是全部去掉。这面去鱼排也是先开一个口，之后一点一点的把这个鱼排去出来，不要让鱼排跟那个鱼肉连的太多，这样可以看到基本都是白色的，那些都是鱼刺。这面也是一样，去掉下头的地方也是拽住了，往前走一刀。现在那个开始拔刺，拔刺呢不知道的可以拿手先摸一下啊，看确定拔没拔出来。这个拔刺有的时候鱼要比较新鲜，刺比较难拔一点，是吧？拔这个刺的时候，就是鱼刺夹要夹住刺，顺着这个鱼的纹路往外拔，不要把这个鱼刺拔反了，拔反了的话，鱼肉就会裂开了。这面的拔也是一样，啊，也是要顺着这个鱼的这个纹路走。这个属于拔刺，属于用一个巧劲儿吧，也不能硬拔啊。硬拔的话，有的时候会把鱼刺拔断，放在里面，到时候劈刺身的时候会把鱼刺劈断。到时候检查摸一下看有没有了。现在基本上就这样。可以去一下皮，我这店里用的黑皮都基本都炒掉。去皮的话，不要黑皮，这刀必须要稍微往上一点点，不要留太多黑皮在鱼上面，到时候修的话也比较麻烦。可以看到黑皮不多，有的店是有可以一起用黑皮的，但是我这不用。去的时候那个刀稍微得往上提一点点。这样可以看一下鱼，黑皮的话基本上算是没有。这个三文鱼是6到7公斤的，还是一样啊，抠它眼睛。今天小康安排杀一条三文鱼啊。首先还是去头，这个刀是新买的，30厘米的刀。
头去掉以后，把这鱼翻过来以后，现在开始去中骨。去中骨的时候呢，一定刀要稳啊，要不那个鱼肉会出棱。之后把这个鱼翻过来，再拿一个勺子把鱼骨上的肉全部刮下来。刮下来这个鱼肉呢，也可以做一些长大呀，其他的东西，包卷也可以。之后下面这个去骨也是，刀稍微往上一点，往上提一点点，就可以把这鱼骨去下来了。现在一样，把这面这个鱼骨的肉也是拿勺子刮下来。鱼中骨就可以扔掉了，不要了。因为我们没有炸那个鱼排。现在我们开始去那个鱼的上面这地方，把这个多余的也是去掉。先开一个口，之后把后面打开，中间那地方会有鱼白，也是一样打开，拽住那个后面的尾巴，之后拿刀往前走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把这个鱼翻过来，把下面这个鱼排去一下。去下面这个鱼排的时候，刀一定要贴着鱼刺，要不的话会嘎掉很多鱼肉呢。尽量薄一点啊，可以看到啊。去到下面这个带鱼白的地方。之后也是拽住刀，到时候刀往前一拉就好了。这面也是把这多余的白的地方都是全部去掉。这面去鱼排也是先开一个口，之后一点一点的把这个鱼排去出来，不要让鱼排跟那个鱼肉连的太多，这样可以看到基本都是白色的，那些都是鱼刺。这面也是一样，去掉下头的地方也是拽住了，往前走一刀。现在那个开始拔刺，拔刺呢不知道的可以拿手先摸一下啊，看确定拔没拔出来。这个拔刺有的时候鱼要比较新鲜，刺比较难拔一点，是吧？拔这个刺的时候，就是鱼刺夹要夹住刺，顺着这个鱼的纹路往外拔，不要把这个鱼刺拔反了，拔反了的话，鱼肉就会裂开了。这面的拔也是一样，啊，也是要顺着这个鱼的这个纹路走。这个属于拔刺，属于用一个巧劲儿吧，也不能硬拔啊。硬拔的话，有的时候会把鱼刺拔断，放在里面，到时候劈刺身的时候会把鱼刺劈断。到时候检查摸一下看有没有。现在基本上就这样。可以去一下皮，我这店里用的黑皮都基本都炒掉。去皮的话，不要黑皮，这刀必须要稍微往上一点点，不要留太多黑皮在鱼上面，到时候修的话也比较麻烦。可以看到黑皮不多，有的店是有可以一起用黑皮的，但是我这不用。去的时候那个刀稍微得往上提一点点。这样可以看一下鱼，黑皮的话基本上算是没有。